Hello， 币圈的家人朋友们，大家周末早上好。今天不看行情啊，这一集吹个牛逼啊，看看我们的以前跟单的 Captain 他有多 low 啊。就是这个比特币队长，以前他现在改名了，叫队长，以前叫船长 Captain 啊，就是因为把很多人带进沟了，他改名字了。我最早加入他会员群的时候，还是在这里啊，21年的时候，那时候我第一觉得他有技术是什么时候呢？他在这里，那时候我还是一枚新韭菜，啥鸡巴技术也不懂的时候，他在这里啊，他说要跌了，提示我们，然后我就觉得啊，他好神啊。其实等我自己现在学习经验多了过后，这里我也能看得出来啊。他昨天说我搬运他的视频，然后把我拉黑了，直接那些会员费都 game over 了，所以说我今天不是说，哎呀，反正就是把真相告诉大家一下。在这里21年519的时候，我在底部学习了微客服理论过后，我在这里告诉，那时候我刚刚组建会员群，88人民币、188人民币都可以进我的会员群啊。只不过现在随着运营成本增大，然后我们知识越来越积累的越来越丰富，变成了488U 啊，一年仍然是超值的。因为我现在技术成长了，我可以参考的别人的策略学到了也很多，所以说488U 一年也是非常便宜的。老会员第二年只要200U 一年啊，运营费，因为我们不搞交易所链接，相对于这些 Captain 一个月200U 来说是非常良心了，技术我比他牛逼啊。然后再复盘一下 Captain 有多神吧，他有多么 low 逼啊。在这里21年519的时候，他说牛市结束了，大家上火吧，4年后减半再见那个傻帽啊。然后从7月21一直涨到了69000，超过了前高，他踏空了， Captain 踏空了，对不对？我很早就在会员群了，2-3年前我对他这个有绝对的发言权啊。他现在会员都走光了，以前有100多的，现在只有20几个会员了啊。所以说他把我团购的这些都踢了啊，所以说我要把他的技术给大家说一下。很多时候你花200美金，对于我们中国大陆区东南亚这边的人说，200美金是不少的了，1400人民币，一个超市收银员一个月就才2-3千，我拿一半的资金来买他的会员群，一个月你收入多少？你如果资金没有100万、几十万 U 的话，跟他单你会亏的连学费都交不起啊。所以说像我们这些百哥也是一个小散户，所以说我就组织大家团购买他的会员群，仍然是在跟他学习啊。但是最近他的技术非常 low 了，所以说我在这里说啊，今后我不会再购买他的会员策略啊，他妈的免费送我都不会买他的。在这里我叫我的粉丝，我还是有一个微信的，那时候微信群有个女的，她说在这里要不要抛，要不要割肉啊，百哥，我说拿住，还会上涨，有牛市下半年。然后他真的拿出了，在这里没有割肉，涨到上面的时候，他回本出逃过后，他给我发了一个88的微信红包，虽然不多，但是礼轻情意重，对不对？表示他对我的感恩。但是 Captain 呢，他说这是死猫反弹，熊市看跌，4年后再见。在这里他只是买突破，然后跌了过后他又买啊，他又卖出，追涨杀跌。在这里他2021年下半年他是血亏啊，血亏。但是我买他的会员群，我没有跟他操作啊，我只是作为一个参考的方向。我买了很多啊，能源啊、洪七公啊、大奶啊、币圈最美啊这些东西，对不对？还有现在买了峰哥、陈哥、贤哥那些，我都买啊，都学习。但是我开单我不会照着人家的来，我会有自己的思路啊。交易是什么？是你自己的，成年人做事要对自己的行为负责啊。你买人家的会员群，输了亏了不重要，他只给你的是一个建议啊，但是这个人的建议非常的 low 啊。他在21年下半年说没有牛市啊，但是我抄底的 FTM 直接暴涨了10倍啊，从这里 0.15 10倍是1.5块，最后又涨到3块多钱，涨了20多倍啊。但是就是因为他在会员群，我在他里，他一直说没有熊市了，大家要注意啊，然后我就被他吓到了。当时我还是个愣头青傻逼韭菜，对不对？然后我就卖出了。
我就把 FTM 在中途卖出了，没有吃到20倍的盈利啊，被他影响，被 Captain 影响啊。以前叫船长，他现在改名了叫队长，害得我 FTM 这一轮就损失了很多筹码。我之前在很久以前啊，20年的时候我就买入 FTM 有90万个啊，我跟着船长抄底什么追涨杀跌过后，我的 FTM 现在连10万个都不到了啊，就是被他影响的这个 low 逼。然后过后开始走熊过后，我也是在会员群提示大家熊市了啊，因为这里出现看跌吞没，跌破这些上升趋势线过后，我们都可以去复盘，复我的盘啊，我的视频你们都可以去看。我说熊市了，过后这一年他做空只是在这一轮吃到了跌破这个低点，他这里做空吃到了，他宣扬了很久啊，他那一波吃到一波宣扬很久，过后我们在这里抄底，我认为要上涨了，熊市结束过后他仍然坚持看熊啊，在去年去年圣诞节我就开始提示这里是一个正仓 SOW 啊，Sign of Weakness， 正仓过后供应枯竭，正仓测试非常符合我学习的威克夫理论啊，不是他的云图啊，威克夫理论我就提示大家买入抄底，但是他还在发干扰信息，在我们去复盘他一下的视频啊，在2022年12月的时候他是怎么说的，我们去复盘一下。15个月以前谨慎买入啊，什么下跌筑顶了吗？你看他一直都是看空的，这些是公开视频，我给大家公布一下，我在他会员群里啊，你看到没有？2月3月的时候他还在，2月3月是开始大暴涨了，对不对？1月份他是怎么操盘的？我们来回顾一下啊。12月7号我都有他的会员群啊，我除了他我还买了很多啊，我都是善于学习的啊。看见没有？这里是12月5号，他还是说40%概率还要看跌啊！我他妈也是醉了，找到了啊！他是突破高点的时候，看见没有？在2月份突破25000的时候，他去突破追多，看见没有？突破追多。2月17号，我们去看一下啊。2月17号的比特币突破追多是什么结果啊？2月看见没有？在这里突破了过后，他就追多，然后被套了，对不对？他技术牛逼吗？被套了，涨了这么多，他后面就开始做空，一直做空，做到比特币3万，他还在喊做空啊。一直都在做空，被套，看见没有？对冲一下，止损，在这儿啊，清仓被套对冲，看见没有？发了套保策略，然后到达了3月份，他又提示买现货啊，买现货，他又被止损了啊。3月1号、2号，看见没有？在这里他又提示买现货，又他妈跌下来，又被套了，对不对？然后会员就开始抱怨了，这个叫 bigger exception， 对不对？他说他会员只剩20天了，还没有收益，一直都在亏，对不对？然后船长他就在安抚他，我他妈也是笑了。然后看见没有？突破了，他又现货又止损了，整天都在骚操作。然后他自己都承认他左侧交易很菜，变成了追涨杀跌，看见没有？他自己开始承认自己很菜，追涨杀跌了。还是3月份，比特币还在2万附近，我跟着能源他们开多了，然后他这个你看见没有？他在买现货，来回止损清仓，然后比特币当时在2万8要冲击3万了，他又开了做空的策略，看见没有？他看到2万2，他又被止损了，对不对？看见没有？一下冲上去，他止损了吧？他在这里做空，又来到了3月30号，他还在看空，看到2万6500。止损2万9， 3月30号我们去看一下，3月20，也就是在这里，这个的时候他坚决看空，要去到2万6，然后来到了3万，我自己的会员群，我自己的没有转发他的那个群，盈利了，吃到了这一波，去到了30700、500，我们止盈的，然后他在这里又被止损了，对不对？
他技术很牛吗？这他妈从16000涨上来，我提示大家抄底。然后我来看一下我自己的，在去年12月、11月的时候，我们来看一下啊，我到时候有没有提示大家买入？看到没有？5个月以前，日线级别不会暴跌了，比特币出现希望之光。然后上面我们再来看一下，一般要看我长周期的，短线的看了没有什么用。在这里看见没有？5个月前中长线分析，熊市已经结束，看见没有？在5个月以前，现在4月、5月份就是去年11、2月，转向抗牛复苏，等待供应测试结束。然后在4个月前，今年的1月份，看见没有？周线级别我又发生了大暴涨在路上，那时候船长还在什么？还在看空，要去4年后再见，对不对？来看一下这集，是在4个月以前，对不对？非常牛逼吧，百科技术。15个月以前提示大家大暴涨在路上。我的长期趋势，以太坊牛市在招手。4个月以前，以太坊是什么价位？你去看一下4个月以前，现在4个月以前就是1月份，看见没有？在这里，牛市在招手，从1300涨到了2000，对不对？直接翻倍，你听我的。我们这个会员在问他的合约界面为什么跟我不一样啊？每个国家的它不一样。加入会员后，我会手把手教你啊。但是她是个女孩子，我不要求她做合约啊，她可以用几十 U 明白一下这个合约的原理。但是我建议她98%的资金都买入现货，不要搞合约啊。我们会员群不只有短线合约，长线现货都有布局的啊。看见没有？百哥在4、5个月以前说以太坊牛市在招手，比特币要转向抗牛复苏，大暴涨在路上，预期一致吗？完全吻合，对不对？那你再来看看 Capitan 这些视频呢？我给大家复盘了这么久，对不对？它从比特币从这里今年1月1号开始上涨，到现在3万、15000。乘以2倍了，资金你要是听他操作，突破买入，跌了又止损，又买又止损，你已经亏的没有了。如果你有10个比特币，你跟他的操作啊，突破买入啊，跌了又止损，又突破又买入，跌了又止损，你现在可能还剩5个比特币。就是说，如果你之前有10个比特币，你没进他会员钱，你进了他会员，这半年下来你只剩5个了。按照他的操作下来，瞎操作，对不对？一直做空比特币，一直做空。都他妈涨到3万的，他还在做空，对不对？他相信4年后牛市再见，他根本就比较固执，对不对？他没有实盘关注，所以说大家一定要认清这些头部大佬的嘴脸啊！以前我为什么说他牛逼啊？因为我以前很菜呀，就盲目崇拜别人，对不对？现在我宣布啊，不会购买他的会员啊，我也不会参考他的会员。以后根本不会购买，我会自己开单啊！开始相信自己啊！做交易，信任任何傻逼都没用啊！要相信自己啊！这个博主技术很菜很 low 啊！我们喊抄底，他喊做空啊！一路下来，我们做多暴赚，山寨币暴赚啊！他一路亏，会员从100多个，现在只有20、30个会员了啊！我他妈也是醉了。还在跟我撕逼。